挺好使啊。它那玩意儿扫灰。哎，挺厉害这玩意儿，是吧？大家好，我是老右啊。咱家有一些人有那个窝壳了，完了这上来是给人买的药，买的是管窝壳的，完打针的，完了一个疗程3天，完了就看看能不能好点啊？来个打。有点咳嗽呗。注射器呢？啊。几条狗咳嗽啊？这一条呢，这个完了，我知道哪个是哪个。这一瓶能抽四管，是不是啊？4管肯定能抽4管，人家毫升在这了，看看，他这个一针打小的1针就行，大的你得打2。在哪了口？又是咱家这个毛毛啊，他先咳嗽的。让妈妈啊，别打眼睛。听说这个药好使吗？听话听话，别动。忙。一个疗程3天，3天就见效果。好了，打开还关上。哎，对，雷霆给我看住了。哎，好了，好了。给你打针啊，打针咳嗽就好了。这不就完事儿了吗？你老跑什么？可贼哄了啊，不好抓。你蹲下，你蹲下。他叫啪啪啪呀。有地有吗？哪有地有吗？我就有地有吗？你们别在这捣乱。
没病不给他们杀。你看雷霆啊，就在老舅后面，雷霆跟老舅可好了。别动，别动啊！别动啊，打完就好了。对你帮拔点，拔点，后面别让他跑了。就是打针咋的了？哎呦我的天！还挺费劲呢，推进去一半儿。好了，就完事儿了呗。他是属于怕打针型的，你有的不怕打针。给我来，扔它。再打一管就够了。来，大娘说她也咳嗽，咱老舅给大娘打一针来。打一针呐？打一针来，来，你别走啊！我好哭。你不说你咳嗽吗？你咳嗽给你打一针，要搞死了。快针管去。他听话。哎。真的别动，别动啊，别动啊！完事了，好了。好了。打完了。啊。也行，隔离吧，先放这吧。3天，3天一个疗程。他有点咳嗽。啊，迪迪咳嗽，来吧。慢点。好嘞，去吧。又呵呵又呵呵的，咋的？你还想那个跟老舅练一下子呀？啊，在那个大娘那儿，他得2针啊，他体格大。好嘞，点你个针啊！他是真活泼呀，没有了，我跟你说。这回换大针头了啊，大狗就得多打点了。他不新救回来那个吗？别动啊！别动！好了。好了，咱把这些窝壳的给打完了，完了明天再继续给他们打。3天。3天。对。完了，今天视频做到这儿吧啊，请多关注老舅啊。没了，这。